不知道大家在读明朝历史的时候，有没有产生过这样一个巨大的疑问，就是明太祖朱元璋这个被后世称为千古一帝的猛人，为什么在晚年做了一个看似非常昏庸，甚至可以说是历史倒退的决定？那就是一口气把他的24个儿子全都分封到了全国各地去当藩王。很多人看到这一段的时候，都会忍不住吐槽，说这朱元璋是不是农民思维又犯了，觉得天下的土地都是自家的私产，非要分给儿子们才安心。甚至还有人说他这是在开历史的倒车，明明秦始皇早就废分封行郡县了，他怎么又搞回去了？这不是给后来的战乱埋雷吗？如果你也这么想，那我只能说你可能真的低估了这个从乞丐一路逆袭到皇帝的顶级战略家。大家之前听到的分析大多是说为了军事防御，为了抵御蒙古，为了防止功臣造反，这些理由对不对呢？对，但太浅了，完全没有触及到朱元璋作为一个帝国总设计师的良苦用心。今天咱们就来彻底颠覆一下你的认知，扒开历史的层层迷雾，从人口重建、经济复苏和文化重塑这3个更宏大更深刻的维度，去重新审视那个600多年前的惊天布局。你会发现朱元璋这波操作根本不是什么简单的军事部署，而是一场为了拯救一个濒临破碎的文明，为了重新凝聚中华民族魂魄而实施的一箭3雕之策。首先咱们得把目光投向洪武建国初期的那片中华大地，那是一个什么样的惨状呢？用4个字来形容，就是人间地狱。咱们都被电视剧里那种繁华的景象给骗了，真实的元末明初经历了几十年的战乱和瘟疫，特别是北方地区早就成了千里无鸡鸣，白骨露于野的无人区。当时从山东到河南再到河北，很多地方连着走几天几夜都看不到一个活人，村庄变成了废墟，良田变成了荒草地，甚至连野狗都饿死了。在这种情况下，大明虽然建立了，但其实是个空架子，特别是北方地广人稀，根本没有办法产生税收，也没有办法支撑国家的运转。朱元璋心里非常清楚，如果只是派几个流官去治理，根本没用，因为流官是来当官的，不是来创业的，他们干几年就走了，谁愿意在废墟上扎根呢？所以朱元璋这一箭射出的第一支雕，就是利用藩王作为超级强力的磁铁，去填补这些巨大的人口真空，去完成一次史无前例的人口再造工程。大家注意看朱元璋分封的地图，他把那些最有能力的儿子全部封到了那些人口最凋敝、战乱最严重的战略要地，比如封在开封的周王，封在太原的晋王，封在北平的燕王。这哪里是去享福的，这分明就是去拓荒的。这些藩王去救藩的时候，可不是光杆司令，他们每个人都带去了庞大的护卫亲军，少则几千，多则几万。这还不算随行的家属、工匠、仆役、衣冠、儒生。这一支支庞大的队伍，就像是一颗颗饱满的种子，被撒进了荒凉的北方大地。这些藩王到了封地，第一件事就是修王府、筑城墙，这得需要多少劳动力？这就直接带动了巨大的人口流动。更重要的是，藩王的到来给当地带来了安全感。老百姓一看，皇帝的亲儿子都敢住在这里，那这里肯定是安全的。于是流散在各地的难民开始回归，朝廷组织的山西洪洞、大槐树移民也开始源源不断地向这些藩王所在的中心城市汇聚。就拿北平来说，也就是现在的北京，在元朝灭亡的时候，这里几乎成了一座鬼城，富人都跑光了，剩下的都是老弱病残。但是燕王朱棣去了之后，带着几万人马扎根下来，整修街道，招抚流民，短短10几年，北平的人口就翻了好几倍，重新变成了北方的繁华重镇。如果没有朱棣这个藩王在这里镇着，光靠朝廷发几道圣旨，根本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里把一片废墟变成一座雄城。所以说，朱元璋分封儿子，本质上是在搞核心城市化，用皇族的血缘力量去充当重建北方的带头大哥，让人气重新在这些死寂的土地上聚拢起来。再来说说这第2支雕，那就是经济维度的绝地求生，也就是通过藩王体系去强行启动已经停摆的北方经济引擎。咱们都知道，有人不代表就有钱，当时北方经济崩溃到了什么程度呢？连最基本的货币流通都断了，老百姓退化到了以物易物的原始状态，大量的土地荒芜，没人耕种，因为没人组织，也没有生产资料。朱元璋是个穷苦出身，他太知道手中有粮，心中不慌的道理了。他把儿子们分封出去，给了他们一个死命令，那就是屯田。明朝的藩王虽然没有地方行政权，但他们有极大的军事管理权和土地开发权。朱元璋规定，藩王手下的护卫军平时7分种地，3分练兵，这叫军屯。同时，藩王还要组织当地的老百姓搞商屯、民屯，由王府出钱购买耕牛、种子、农具，租给流民耕种。这一招简直是神来之笔。大家试想一下，如果是由地方官府来搞屯田，效率会非常低，因为官府层层盘剥，还没等到粮食长出来，老百姓就被苛捐杂税逼死了。但是藩王不一样，这块封地虽然不是他的私产，但他要在这里住一辈子，他的子孙后代也要住在这里，所以他对这片土地的开发是真心的，是当成自家产业来经营的。比如晋王朱刚在山西，那是出了名的种地狂魔，他亲自下地视察农桑，奖励垦荒，短短几年时间，山西的粮食产量就成了全国的产粮大户。
甚至还能支援陕西和河南。再比如宁王朱权，他在大宁那种苦寒之地，硬是搞出了繁荣的畜牧业和边境贸易，用皮毛换中原的铁器和茶叶，把一个鸟不拉屎的地方变成了塞外的小江南。这些藩王的王府实际上就成了当地最大的国企，他们通过庞大的消费需求，带动了周边的手工业、建筑业、服务业的发展。王府要吃要穿要用，就得有配套的商人工匠，这就形成了一个个以王府为中心的经济商圈，让死水一潭的北方经济重新流动了起来。朱元璋就是想通过这种方式，让儿子们去充当各地的经济开发区主任，利用皇权的特权和资源去打破战乱造成的经济僵局，让大明的血管里重新流淌起财富的血液。接下来就是这第三支雕，也是最被后人忽视，但其实在朱元璋心中分量最重的一点，那就是文化传承与身份认同的重塑。这一点如果讲不清楚，你就永远读不懂明初的历史。大家要知道，在明朝建立之前，北方已经被异族统治了整整100多年，特别是幽云16州，硬是脱离了中原王朝400多年了。那里的汉人虽然血统上是汉人，但在文化习俗、语言穿衣，甚至思维方式上已经严重胡化了。他们留着辫子，说着胡语，穿着胡服，甚至很多人连自己的祖宗是谁都忘了。这种文化断层和身份认同的撕裂，才是大明王朝最大的隐患。如果不解决这个问题，南北方极有可能陷入对立局面。朱元璋作为一个驱除鞑虏、恢复中华的民族英雄，他对此自然是忧心忡忡的。所以朱元璋分封诸王带有一个极神圣的使命，那就是移风易俗、礼乐教化。他要把最正统的华夏文明通过这些藩王重新移植到北方去。大家看，朱元璋对儿子们的教育那是严苛到了极点，请的老师全是宋濂、李善长这种顶级大儒，教的都是四书五经、周礼唐风。他把这些满腹经纶、举止高雅的皇子分封到北方，就是让他们去当文化模范的藩王的一言一行、王府的礼仪规制，那就是当地的标杆。朱元璋严令禁止胡服、胡语、胡姓，要求藩王在封地必须推广汉服，推广雅言，恢复汉家的官婚丧祭之礼。比如周王朱肃被封在开封，他在那里干了什么呢？他编纂了《旧荒本草》，搞医学研究，恢复中原的医药文化。比如宁王朱权，虽然手握重兵，但他也是个戏曲大家、古琴大师。他在塞外整理古籍，编排汉家戏曲，让那些听惯了胡家羌笛的边民重新听到了黄钟大吕的雅乐。这种文化上的潜移默化，比刀剑更有力量。通过这些藩王的存在，北方的汉人开始重新找回自己的文化记忆。他们看到王府里那种威严的汉官威仪，听到了久违的圣贤教诲，内心深处那个被压抑了100年的汉人身份被唤醒了。他们开始模仿王府的穿戴，开始送孩子去读圣贤书，开始以做大明子民为荣。这就是朱元璋想要的效果。他要用藩王这根针，把南北方这块已经裂开的布重新缝合起来，让中华民族在精神上再次统一。这是一种极其高明的文化战略。如果没有这一招，光靠政治上的统一，北方很容易再次陷入胡化的泥潭。一旦中央皇权衰落，北方就会立刻分裂出去。正是因为有了这些藩王在各地几十年如一日的文化深耕，才让大一统的思想深深扎根在了北方的土壤里，让南北方在文化上彻底融为一体。咱们再深挖一层，朱元璋为什么非要用儿子，不用儒生或者武将去干这事儿呢？因为儒生太酸，干不了拓荒的累活；武将太粗，干不了教化的细活。只有这些皇子从小接受最顶级的文武教育，既有皇家的威仪，又有极高的文化素养，还掌握着核心的军事力量，他们是唯一的最佳人选。比如燕王朱棣，他既能上马杀敌，把蒙古人赶得远远的，又能下马治国，编纂永乐大典，重修孔庙。他在北平的所作所为，其实就是朱元璋分封政策最完美的样本。他把一个胡风盛行的边镇变成了一个中华文化的中心，这难道不就是朱元璋最想看到的吗？所以说分封诸王本质上是朱元璋派出的一支文明远征军，他们的武器不仅仅是刀枪，更是锄头和书本。他们的任务不仅仅是守土，更是要在这片荒芜的土地上重新种下中华文明的根。大家试想一下那个画面，洪武年间的北方大地寒风凛冽，一片萧条，但是在一座座刚刚修缮的王府里，书声朗朗，礼乐齐鸣。藩王们身穿大红龙袍，带领着百姓祭祀天地祖先。在王府周边的屯田上，士兵和百姓一起挥舞着锄头开垦荒地，绿油油的庄稼开始从废墟中长出来。集市上南来北往的商队带来了江南的丝绸和茶叶，带走了北方的皮毛和药材，人们重新穿起了汉服，说着雅言，脸上洋溢着做人的尊严。这一切的背后都站着那个在南京紫禁城里运筹帷幄的老人朱元璋。他用他的24个儿子编织了一张巨大的人口网、经济网和文化网，硬生生地把一个破碎的山河重新拉回到了一起，把一个濒临断层的文明重新接续了起来。所以各位，当我们在看朱元璋分封这段历史的时候，千万不要再被那些简化的军事防御论或者私心论给遮蔽了双眼。朱元璋的格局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大得多，他是在下一盘关于中华民族生存与复兴的大棋。他看到的不仅仅是边境的安危，更是人口的繁衍、经济的造血和文化的归心。
他知道，只有人回来了，钱流动了，心齐了，这个大明王朝才能算是真正站稳了脚跟，这个中华民族才能算是真正挺直了脊梁。虽然这套制度后来出了靖难之役这样的乱子，但我们不能用后来的结果去否定当年的初衷。在那个特定的历史废墟上，分封诸王也许是朱元璋能找到的唯一一种能够快速恢复国力、凝聚人心、重塑文明的终极手段。我们再往细了看，朱元璋分封的这些藩王在当地的建设上真的是不遗余力。拿西安的秦王来说，西安那是13朝古都，但在元末也破败不堪。秦王去了之后，大规模修缮城墙，现在我们看到的西安明城墙，那个宏伟的规模就是在那个时候打下的基础。这不仅仅是一个防御工事，更是一个文化的图腾。他告诉西北的百姓，大明的气魄就在这里，汉唐的雄风又回来了。这种心理上的震撼和凝聚力是任何流官都给不了的。再比如成都的蜀王，四川那是天府之国，但也经历了战乱，蜀王到了成都大兴文教，修建学宫，让四川的文风瞬间鼎盛起来。后来明朝四川出了那么多大才子，跟蜀王一系的教化之功是分不开的。这些具体的案例一个个都证明了藩王在地方上确实扮演了文明重建者的角色。他们是朱元璋意志的延伸，是大明王朝在各地的形象代言人，而且这种分封对经济的刺激作用是长期的。虽然藩王拿走了大量的俸禄，但这些钱并没有被锁在国库里发霉，而是通过王府的消费流向了民间，流向了市场。王府要盖房子，得买木头砖瓦吧，得雇工匠吧；王府要办宴席，得买鸡鸭鱼肉吧；王府的眷属要穿衣打扮，得买绫罗绸缎吧。这些庞大的消费能力养活了无数的小商小贩和手工业者，促进了商品的流通和货币的循环。在那个自然经济占主导的时代，王府其实就充当了市场发动机的角色。特别是在北方那些经济落后的地区，王府几乎就是当地唯一的消费中心和经济引擎。没有王府，很多地方可能几百年都缓不过劲来。这一点经济账，朱元璋是算得明明白白的。最后，咱们还要回到那个最核心的身份认同上来。朱元璋这辈子最痛恨的就是华夷变态，他不能容忍汉人忘了本。他分封儿子去各地，就是要树立一个个汉家生活方式的样板房。他规定藩王的婚礼、丧礼、祭礼都要严格按照古制来办，并且允许老百姓旁观。这就是一场场生动的文化公开课，让老百姓亲眼看到，哦，原来咱们汉人是这样结婚的，是这样祭祖的。这种仪式感最能唤醒人心中的文化记忆。慢慢的，周边的百姓就开始效仿，社会风气就开始转变，那种粗鄙的胡话的习俗就慢慢被优雅的理智的汉习俗所取代。这就是润物细无声的文化同化。朱元璋用一种极其硬核的手段，完成了一次最温柔的文化洗礼，让中华文明的种子在被践踏了100年后，重新在北方的冻土里发芽开花结果。所以朱元璋把24个儿子分封到全国各地，这绝对不是一个老农分家产的闹剧，而是一个开国帝王为了国家的长治久安，为了民族的浴火重生所做出的最深沉最宏大的战略部署。他用血缘做纽带，用藩王做先锋，去填补人口的空白，去启动经济的死火，去缝合文化的裂痕。这是一次伟大的文明复兴运动。虽然历史的车轮滚滚向前，分封制的弊端后来也暴露无遗，但我们依然要向朱元璋那个伟大的初衷致敬，向那些在荒原上开启文明之光的藩王们致敬。因为正是有了他们当年的拓荒与教化，我们这个民族才能在那个破碎的时代重新找回了自己的名字，找回了自己的魂。这就是历史的真相，也是朱元璋分封诸王背后最令人动容的中国故事。